李婷，喂，我，哎哥，车正好没个人呢。你抽烟不？哎哥，飘了，红塔山都不抽了。你说你现在混正好，咱屯子就剩我一个窝囊废了吗？当初我让你好好活着，我没说让你好起来呀。操！你说你整这样，你开个 BMW， 你这让我多上火呀！你知道为啥当初咱俩处能好不？因为啥呀？那不就因为咱俩当初都狗屁不是吗？有孩子没有呢？有了，2岁了，到你腰那么高了。你说大侄那么高了，我都不知道。这从出屯子，咱就断联系了，没联，属实联系不上了。这么多年还这屌样，结婚也没去上，生孩子我也不知道。给，拿2糖葫芦给大侄吃。谢谢。哎，混个狗屌不是，200块钱掏不出来。说呀，啊，这枣就像你啊，现在过得甜了。这山楂呀，就像我，也甜，但是一跟这枣一比啊，就酸了。古老的心以及褪色的圣诞卡。我走了，铁啊，慢点开啊，知道。别他妈掉沟去。早遗忘了吧？过去的誓言就像那颗本你缤纷的书签，刻画着多少美丽的诗，可是终究是一遮眼。